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春光。这个是4月12号，哎呀，昨天也刮了一天的风，然后晚上又下雪了，下雪了。啊，这4月马上都5月份了，才那么冷。看看这树都开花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树都开花了，这。来，底下还是雪，底下都是雪，这些树全部开花了。树叶，这树马上也要发芽了都。怎么了，云姐？啊？看这雪，嘿。这来到内蒙感受好几次雪啊，这冷的，你看我开，冷啊，这冷啊，冻手。这种天气这一场大风刮来又冷了。不过咱那个帐篷还挺好嘞啊，这风呼呼的带哨的，你看。哎呀，看他这棚，自己都拆掉了。我们的棚还是屹立不倒。加油！人家把我们的大旗都绑起来了，大旗。啊！哇，好大风！哦！这老乡卖大饼的，他还拆了，他还把钉给拆了，给捆起来，看到没？拆了给捆起来，然后，哎呦，哇，风真大，这边都还行啊，也没有那夸张，也没有刮到了，这冷啊冷。凳子我塞出来，拿不来吗？啊，我给我塞了个凳子。哎呀，啊，哇，冷嘿！估计几个队有好几家不干了，绑起来。绑了都这样开上来。你看，你不绑这样能行？这咋干这生意？水都结冰了，看到没有？挺冰了啊！你固定这个了吗？你这个桶大。风大得很呐！看我的帐篷啊，前两天大风绑了，你看吧，多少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15个绳子，15个绳子拉住啊，15个绳子拉住才屹立不倒，屹立不倒。大锅菜，面条。记得关注春瓜。